学霸也有失算的时候吗？冬至的运动天赋毋庸置疑，那么他的判断力如何呢？我们来看看，猜猜哪边有东西？再来一次。没想到冬至居然连续失手，看上去精神也不太好呀，可能是最近肠胃不太好的原因。有时地上还发现软便的痕迹，幸好我给他准备了卫氏猫多维。猫咪是肉食为主的动物，但是维生素也是必不可少的。这款卫氏猫多维片可以为猫咪提供生长、发育、代谢所需的11种维生素营养，适口型加，干净不油腻，猫咪都爱吃，特别适合肠胃不太好的冬至，对于毛发干枯也有很大改善。3 days later， 冬至再次出战，再来。面包，你也来挑战一下。哪里？